阮这间庙啊，会使讲台南市整个咧，会使讲一百零七年阮建造的时，就有人来庙来甲你讲，厂商还是客户甲你讲，讲因做过的咧，有几百间的庙，比北极星较大间啊，讲起来北极星无会讲。所以这庙宇的问题呢，就是讲安尼，让人家己客户你来讲，安尼较知影讲，这个庙宇的清洁，的这个无咧回扣的迄个问题。所以讲，我直接担任十八档的主任委员，每一档啊，拢家己开支来予这个学校，来予这个庙宇老人会。拢有啦，这拢应该拢有啦。所以讲呢，这个社会啊，的这个分化足济啦，足济，我唔爱去讲上济。会当讲是讲台湾全岛啊啦，要甲人讲清白的这个北极星吼，拄啊好上帝降生，要来邀请恁来完成。我私人呢。每年呢，三月初二要请人客，我邀请恁来完成。我私人用100万要来抽奖，我私人个人的。嗯，啊，这届大概1000块吧，哦，1000块。就这一寡迄落物件食的啦，啊，搁住的啦，拢有啦。好，谢谢。